介凡人想要弑神，小说叫《弑神》，一个作者叫陆空文。我老板觉得这个小说直接影响了他的健康，找到陆空文杀了他，别辜负我们的信任。举起、啊、法规 反正不是凡人，这小说是你写，那你就能改变那个世界。吃法圣人要你死，你就没有道理活。吃法鬼，我是来杀你的。 般的人。